中可快乐说故事，个个亦伟大，擦亮少少意思。人人中可化身天使，你也会拍翼，不要先至可以。话说咧，我最近好苦恼啊，因为我发现自己真系深深爱上日本呢个地方，我好想喺度发展啊！我唔甘于净系留喺香港，我唔甘于净留喺 Feel TV 啊！我要冲出国际，我要做国际巨星，日本国际动作巨星，日本国际动作超级巨星！我觉得每个人值得有一个尝试嘅机会，大家帮我集气。今日要讲的故事是毛毛十二三一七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毛囊，他叫做淘汰囊，因为他的毛囊很小，所以他就被人淘汰了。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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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去到一个海边，看到有一个婆婆在做 gym，做毛囊就一定要够粗够大的，如果不是就会甩落嚟就很大镬噶啦。然后在一个房里面有一个爷爷说，老太婆说得啱啊，一定要够粗，仲要够滑嘅，要搽多啲油咧，先唔会甩落嚟嘅，先唔会俾人剪走嘅。就喺婆婆同公公谂住切开个肚嚟食嘅时候，砰砰！呢个时候淘汰狼就出咗嚟啦！要知啦，我俾佢淘汰咗啊！大哥可唔可以救下我啊？婆婆就话啦：哎呀，如果你想够粗咧，你就要粗多啲尖。完。即刻用 View TV App 同上 View.TV 免费重温更多精彩节目，任你选择。